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杨先生，厌世番的兄弟们，非常抱歉，由于工作的关系，能来到现场，很高兴能参与这部剧。YSF 天团，冲呀！看厌世番，做新青年。你们记得1月30号看东方卫视有股视频《厌世番之新青年》，多准备点零食，吃货阿姨在这里。